各位大家好，今天要来介绍好微笑 Modelo 一斗协动丸协动蛇姿史给。那我一直很疑惑他为什么要叫做蛇姿的，因为他的动物神态也不是蛇啊。那可能是因为他的名字 Hidoramu 就是九头蛇的意思，可能是因为驾驶员是女的，就是艾鲁玛大人，又或者是这个脸比较像是蛇啦，因为他有蛇的獠牙，但是他是水的蛇动丸，所以他的身上又有一些类似鱼的鳍呀，或者是蹼的这个结构啦。其实这个蹼状的结构我是没有那么的喜欢啦，因为他看起来就是比较丑一点。后来我想到了另外一种生物闪蜥蜴，搞不好就是以闪蜥蜴为形象，所以设置出这个神眼神态啦。那他的脸的确是有比较女士化一点，不过这个牙齿看起来就是比较可怕一点了。那中间这个宝石呢，一样就是贴银色的贴纸，外面再装透明的零件了。他的贴纸一样跟其他的蛇动丸坐在同一张上面。这个神眼神态是唯一一定要靠脚架去支撑的，因为他的这个蹼状的结构就会插到地面嘛。那这个支架一样就是老样子，插到他胯下的洞，不过他多了一个辅助的零件了。那它这个魔法阵的图案呢，就是两个菱形的结构啦，有点像是蛇的眼睛吧，不过我看起来比较像是胸罩啦。知识人的头呢，一样就是直接缩进去的，盖住脸部的地方。那手的折点的动作呢，有一点好笑啦，就是他表示出他很厉害的这个动作。那侧面来看呢，一样就是一双脚折叠到后面，他没有固定的卡扣啦。那背后呢，一样有一个动物的头。我们跟无敌水王还有超级无敌水王的神眼神态摆在一起就是这个样子。那蛇动蛇姿呢，还是比他们大了一圈啊，因为它有这个蹼状的结构了。那我们将三个蛇动丸的神眼神态摆在一起就是这个样子，蛇动翼龙的神眼神态还是比较帅一点了。接下来我们就来变身成蛇动蛇姿的机器人神态。完成这个就是蛇动蛇姿的机器人神态，史给非常的帅气。虽然以前我也觉得他蛮丑的，因为他这个蹼状的结构装备到机器人的身上就是有一股违和感了、毕竟是水的属性啊，所以他会有这种设置也是很理所当然的。当然主角就不会用这种设置了。不过因为配色是绿色还有头部造型的关系，我会觉得比较像蜂王啊。看一下他的头部非常的帅气，说不定是三个蛇动丸里面最帅的。那他的脸呢，有点像是龙神丸或者是力钢弹，或者有点像是合体后的勇者脸啊，非常的略力感，尖锐的下巴，然后眼睛有帮你涂装好的。他如果脸做成白色的应该就是好人了。额头中间这个菱形的宝石就是透明的零件啊，质感上是还不错。那头盔这个黄色的地方呢，就是帮你涂装好了。最帅的地方就是它旁边两个耳朵啦，因为它侧面来看就是很像龙的身体，一节一节的脚，非常的帅气。顶部来看呢，有一块黄色的鳞片，这个是变形的结构啦。那也因为变形结构的关系，所以后面就会连着一个动物的头了。头的后面虽然连了一个动物的头，不过头的可动度并不会被影响到啦，所以左右的旋转，往后往前，那左右的摇摆都可以。因为变形结构的关系，所以它是直接把脖子缩进去的。那这个地方就是看各位要不要把这个滑轨润滑一下了。那神眼神态的大眼睛呢，就是被胸甲盖起来的，獠牙的结构这个时候就成为一个很帅气的装饰品了。裙甲是球形的关节往下往上的转动，那这个裙甲是靠一个转轴就连接它，所以它可以把它折叠到底下，这个是变形的结构，不过这个转轴比较紧一点就是了。那也因为变形结构的关系，所以这台蛇动丸是唯一没有腰转的蛇动丸。侧裙甲往后往前的旋转，
那这边还有关节可以把它折叠到上面来，大腿也有水平的旋转，那侧弹呢快要达到90度的程度，前抬的幅度还不错啦，超过90度，膝盖弯曲双重关节，不过它弯曲的角度还是90度左右啦。脚掌有一个单轴的关节往上往下的转动，那左右的接地是球形的关节，也可以往上往下的旋转，水平的旋转也可以。因为变形结构的关系，所以脚掌跟后脚跟可以把它夹起来。背后来看就是这个样子啦，你可以看到这个尾巴呢，就是折叠到腰部的后面，肩胛也可以往下折叠啦。那这个蹼状的结构呢，也可以把它旋转一下角度，这个是变形的需要。手臂可以360度的旋转。那你在组合的时候，你可能要先从这个角度组合，因为它有一个平切面跟卡榫的平切面是在同一个方向了。如果你是从这个角度组合，或者是这个角度组合，就会有点卡不进去了。肩膀这边有一个往上折叠的关节啦，这个是变形的结构。不过它的手臂侧台这边还是有关节啦，所以大约就是水平的程度了。因为肩膀是球形的关节，所以往后往前的旋转也是可以的。那二头肌呢也可以旋转，手肘弯曲双重关节，弯曲的角度还算不错。手脚你可以把它打开来，那它也是一个双重的关节，可以把它整个位移到上面去，不过它平常很少用到就是了。那爪子也有往内往外的打开来的功能，拳头一样就是球形的关节可以旋转了。手势方面，说明书是教你组合这四种手型去替换了、另外还有一组说明书是打叉叉的这个手型的零件啊，那它就是好棒棒手势的这个握键的手，不过因为它的孔是方形的孔，所以这一台协动完就是没有办法使用了。另外还有一组手指头往外翻的开掌手，其实这个手型还是可以使用的，但是说明书也是打叉叉的。这个就是它的武器 Spear Swords， 就是黑暗长枪或者是黑暗长矛的意思。那它的造型呢比较像是三叉指啦，那有点像是鱼叉的设置。那你要握在手里的时候，就是把前端拔掉，就可以插到拳头上面了。那这个就是它拿着三叉指的样子，非常的帅气，很像是血行侠啦。那我们将三个协动王摆在一起也是相当的帅气，再跟无敌水王还有超级无敌水王比较一下大小尺寸，就是这个样子。接下来我们就来变形成魔兽神态。完成，这个就是协动蛇姿的魔兽神态死给。那你一定很疑惑，蛇在哪里，姿在哪里？姿就是 Hime， 就是公主的意思，如果是它的日文名字 Hidoramu， 就是九头蛇的意思啦。那这一台呢虽然会有一点九头蛇的影子，不过实质上它只有一颗头啦。那肩膀上这两颗呢应该只是个装饰品，它只是长得很像头而已。我也很疑惑这一台它到底是变什么，直到我看到好微笑官网上面写着栖息于海中的蓝，另外 Mega House 的官网也是写海蓝型啊，所以我就确定这一台就是海蓝。海蓝长得跟蓝一样啊，它就是喜欢在海里面抓鱼吃的一种生物啦。这么一说的话，这台确实是有一点蓝的味道啦，因为动画演出的时候它就是一只四脚兽的动物，但是我个人觉得它比较像是狮鹰兽啦，因为它的头比较像老鹰。看一下海蓝的头相当的帅气，眼睛有帮你分好颜色的，虽然有附贴纸，不过我是没有贴啦，嘴巴平常关起来就是一个微微张开来的效果，但是你还是可以把它的下颚打开来啦，就会非常的帅气。头部一点点左右的旋转，那也可以往下，这个是变形的结构。耳朵也有这个蹼状的结构啦，其实也有一点像龙了。
侧面来看呢，也是相当的好看。虽然它是一趴变形啊，不过变形的过程也算是蛮好玩的。那它的姿势人的头呢，会稍微露出来一点点，因为眼睛有一点没有盖到。这个侧裙角呢，就形成很像翅膀的感觉啦，就跟九头蛇会稍微有一点像呢。尾巴也有一个头啦，眼睛有帮你涂装好的，那头可以往下折，也可以脖子折叠到下面，这个是变形的结构啦。虽然很迷你，不过尾巴的这个嘴巴呢，它也是可以把它打开来的。那最后我们再跟双头鸟还有妖鸟稍微摆饰一下，也是相当的好看。变形最好玩最复杂的是妖鸟啦，那双头鸟跟海狼呢，我是觉得差不多。严格来说三只都好玩啦，而且他们的魔兽形态都比机器人形态还要帅很多。那今天这个好玩项目 Denoido 蛇动王蛇动蛇姿呢，我是觉得做的还是不错啦，造型是很有风格啦，不过看久了也是蛮帅气的。那变形过程虽然是一趴变形，但是也是蛮好玩的。那今天就介绍到这边咯，谢谢各位收看，谢谢大家，我们下次见。